蔡江宇学长。好，蔡江宇学长呢也是这个2012年毕业的，是这个在班上非常优秀，而且他的 coding 能力呢也这个非常强。这个我记得 CP 是过5题，对不对？CP 过5题，这个我想很不容易，非常不容易哈。那刚刚呢，怡景学姐说她很喜欢写程式，所以她录取了。这个也在证明说，你 coding 能力很强的，这个业界呢都非常的这个需要，你的能力很强。我想现在呢是这个大家在抢人的时代所以在学校里面，如果你有这种 potential， 那我觉得各位呢应该把自己的实力呢锻炼得更好。那他去收验证码。他说验证码，这个我们等他一下。所以我想这个学校呢，系上呢都会安排一些这个相关的一些活动。那这个当然呢有机会的话呢，各位呢应该多多参加我想系上的这些活动呢，应该都是对同学呢都有一些帮助的多多少少。OK， 那江宇呢这个毕业以后呢，就这个推甄到台大这个在台大呢这个应该是往年嘛不是，我是资工所。资工所。资工所呢，这个2年以后，这个现在呢直接在咖米那我们这个用非常这个热烈的这个掌声欢迎这个江宇学长呢来跟我们分享他这几年的一个这个经验，好不好？好，我看能量变多一点。好，那先老师刚刚也帮我自我介绍了，对，那我跟刚刚的学姐一样是第5届毕业的。那毕业之后到台大资工所念了2年，然后在那边的网络与多媒体的实验室。然后毕业之后，在从台大那边毕业之后，然后本来应该是有兵役的问题所以不过那个待会再讲好了。那现在在咖米上班这样，那目前大概已经应该超过半年，刚超过半年。然后第一个先讲升学好了，就是刚好我是我第1名可是我真的不喜欢考试，这是真的。那我以前是师大附中毕业，高中的时候师大附中毕业，然后那个时候在附中其实成绩就没有，其实大家应该知道附中毕业跑来这边就是其实真的算不好因为当初在附中的时候，我同班同学大部分可能那个时候都直接到，就是大部分都在台清交就是到这么后面的学校，不要讲这么后面就是大家都会优先找前面对吧？那当初过来这边真的是，虽然在当时高中的班上是比较后面，不过因为当时我不知道现在你们考大学是不是还是跟我们以前一样我们之前就是2次考试嘛，那个学测跟指考，然后指考很难然后我说我超不喜欢考试，我真的不会考试，所以我那时候说我绝对不要考指考，然后就是那时候我就决定我申请一定要上，所以我就那时候用学测的分数去申请，然后我很挑，我那时候我高中的时候就知道我一定要念资工系，所以当初申请的时候人家都是什么台大什么5个系把它填上去，我是那个资工，然后从上面排下来这样，我那时候申请560个，忘记560个，反正都是资工系，就是不同学校的资工系这样，然后最后到这边。那北大中这边毕业的时候也是一样，就是我也不想考试，刚刚学也是考试那你是有准备考试，可是后来是申请。对，但是我那时候我就决定我绝对不要考试，对我那时候一定申请就要申请到，所以后来算蛮幸运的申请到台大资工所，然后在那边念这样子。然后大学的东西我不讲太多因为大家都进来都自己可以体验，对，那我就直接讲一下说我那时候申请研究所的时候的一些准备。那申请研究所如果是申请的话，就是几乎每种学校一定都会让你递备审资料给他们，然后备审资料要怎么准备呢？就是
打开的第一页最重要的，就是刚学姐有讲过，就是其实很现实，就讲台大好了，那个把那一整袋履历抽出来只看第一页这件事真的有的，我没有骗你，因为申请台大资工所那边的人真的太多了，然后那边很多教授很忙，他真的没有空去一本一本去翻那个履历，所以他们真的常常就是抽出来看第一页，看完就大家就决定说就是这个要不要这样，所以我才来讲说打开第一页很重要，所以你在第一页你要写上就是反正你所有的精华的东西都要在第一页就对了，你要假设它后面的东西可能不会去看，当然后面的东西可能还是有它的重要性，你也不能真的只附一张纸给他这样子，对，那简单来说，就是你要整理你在大学的时候啊，你做过一些各种作品，就是包括像一些你可能有去参加一些比赛，不管是校内啊或者校外的啊，然后或一些那个课程的期末发掘，其实都可以。就是其实这个作品就是很广啊，就是各种层面的作品都可以。对，然后再来就是说因为当初我申请的时候啦，我刚刚讲嘛，就是我那时候我就决定我申请一定要上，不考试了，所以我申请了超级多的学校，可能有快10所吧。然后后来觉得根本是白痴，这种事情真的不要做，而且这会被别人讨厌，如果占用名额这样。然后对，就是其实我大概觉得现在回想起来看啊，可能就是真的申请个了不起3、5所就已经够了，真的不用申请到太多，对吧？就是你自己知道自己大概的实力可以到哪里，就是大概申请那个区间就好，对吧？那以前我想前提就是以台清交这些学校来讲的话，如果以台大来讲，我们学校北大中这边毕业，目前要到台大，说实话，你真的要前几名，真的要第1名、第2名才有希望，因为台大那边真的太竞争了，只有他们自己大学部毕业的也多半都要念研究所，那光是他们自己毕业的就占掉一大半名额，然后还有后面交大、清大也都抢着要挤进去，所以我们学校要上去就真的说真的就比较难，就是可能真的是大学的时候要努力一点，然后尽量把排名排到前面一点。就假设你要走申请入学这一条路啊，那考试的话就是比较多，考试的话就真的是看实力这样。对啊。那所以台大那边的情况的话，当初像我们谁想这样？对，就是在台大的时候啊，我的实验室，我指导教授底下的学生啊，就是其实跟别的实验室的学生也很不同，就是我们实验室我那一届学生就是来自四面八方，像我从这边北大毕业，然后那个时候我的同学有那个中正职工毕业的，中山就是高雄那个中山职工毕业的，然后还有一个交大毕业的这样子，然后还有2个是台大那边自己毕业，所以就是组成分子很复杂，都是很多外校来的这样子。那在研究所2年，大家可以学到什么东西呢？就是第一个就是更进阶的专业知识，就是像现在大家不知道现在等一下都是大几，可能大3，我猜大3吧。大3的话，其实已经大2、大3就有很多专业课程了嘛。那你在研究所的话，研究所会有机会修到更进阶的课程。大家可以去看研究所那个课程清单，都是什么进阶什么东西的。那尤其其实像现在北大中这边老师越来越多嘛，所以其实课程的选择也越来越多了。那像在台大那边的话，就因为老师真的很多，所以可以选的课程真的蛮多的。对，就是其实当初到台大那边去念，真的是有见世面的感觉啊，因为就真的换了一个环境，然后那边的说实话那边的资源，不管是老师的资源啊，或是软硬体的资源，真的都比较丰富一点啊，对吧？所以其实还是蛮鼓励大家，就是可以尽量往前面的学校去闯看这样子，对。那在研究所学到的东西呢，还有一个就是说如何做研究，就是研究所这边跟大学部有一个比较不同的地方，就是因为大家都知道研究所毕业你要有论文嘛，那你的论文的东西，就是多半是要一些比较，你不可能找一个旧的东西来做，就是一定是要有创新的东西，一定是要有新的东西嘛。那大学部的话大学部除了可能像监校的专题那些之外，就是可能平常一些课程的一些东西都是一些都是学习一些既有的东西，然后制作一些既
就是比如说老师给个题目去把它完成这样。可是到研究所不一样，研究所的话，很多时候就是，比如说以我指导教授来讲，那我指导教授他就是给你一个方向，那你要怎么做，你自己发挥。那当然你需要找他讨论。那甚至我们教授，假如你有想到你自己要做的题目，你就跟他讨论，你只要说服他这个题目是有搞头的，那你想要怎么做，那他觉得 OK， 你就可以做。总之就是研究所的时候是很注重就是你自己个人的一些想法啊跟创新之类的，所以我觉得这是研究所跟硕士班跟学士班一个蛮不同的点在这边。那在硕士班的时候还会有就是刚刚提到就是会写论文，就是你为了毕业你一定要有论文嘛。那除了论文也可能会发一些 paper， 那到一些 conference 上面去。那像其实那个时候就是说真的是蛮辛苦的啦，因为台大老师一般，但也不是每个台大老师啊，就是以我的老师来讲的话，就是我们投的 conference 都，我的老师是低的 conference 他不丢的，他只丢好的 conference。所以其实我们这样写起来相对很辛苦，因为好的 conference 的话竞争就很多，所以最后我说压力在无限，可能就是其实我觉得我的指导教授就是我就觉得对我蛮好啊，但是就是他有时候也对我们很严厉，可是其实当度过这一段时间之后，你就会发现其实当初对你很严厉的时候，其实真的是帮助你，因为包括现在你们老师可能有时候也会对你们很严厉。那其实说真的，这都是在帮助你，因为你过了之后，你就会发现那个压力真的可以推出很多东西啊。对，那还有像研究所，在研究所里面啊，像又到台大去，那虽然我是从这边第一名毕业进去的，可是到台大之后你就知道你真的不算什么，台大的高手真的太多了。我讲我一个同学好了，我一个同学他大学部的时候就是念台大的，然后他以年纪来说的话，好像到我1、2岁吧，然后跟我们同届。为什么呢？因为他进台大的时候，他是进应该是考试啊，然后我忘记怎么进，反正就是他进的是台大医学系。然后他进了台大医学系之后，他后来好像念1、2年吧，然后就不念，他转到物理系，台大物理系。然后转到台大物理系之后呢，又双修台大资工系，所以他在台大的，他台大学士班应该念5、6年之类的吧？那不是5年，他在台大学士班念5年，然后他总共念过3个系，资工系、物理系跟资工系、物理系跟医学系。我们觉得这个人真是奇葩，对。然后他后来就是毕业之后，他后来先去当兵，然后才进来，再进来跟我们同一个实验室这样。然后那个人真的很厉害，就是我们有常讲说，找他讨论东西，讨论半天还是不知道他在讲什么。他讲的我都听不太懂，真的太厉害了。然后台大真的很多很厉害的人，那我觉得去那边真的会激励你自己啊，就是讲难听一点好，我在这边第1名可能上都没，可是你去那边上面满满都是人，而且你就觉得他们看起来好像都平常没在干嘛，都在打工干嘛的。然后那个碰到考试的时候，哇塞，怎么厉害啊！然后平常就叫好难，可是考出来那个90几100，吓死了。那边厉害的人真的很多。我觉得总之到这个环境去，会激励你做出很多不一样的改变跟事情，对。然后还有在研究所有一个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因为研究所一个实验室嘛，那实验室里面很多同学，就是包含自己同届的啊，或是大自己届，甚至是博士班的学长姐。那因为我的指导教授在台大算是当时啊，现在没有，当时算是有博士班学生很多。就是我毕业那一年就跟着一起都毕业掉，所以他现在蛮缺博士。然后想现在大家都不太喜欢念博士，然后现在蛮缺博士生。总之就是我们那个时候在实验室的环境啊，就是这些包括硕士班的学生、博士班的学生都在一起，那其实都可以互相讨论。那在互相讨论的时候，就是他们也会给你一些不同的意见，对吧？我觉得就是这是一个蛮棒的学习经验啊，对吧？就比如说，刚刚照片那个这是我一个同学。我那时候有个同学，然后后面4个都是博士班的，就是大家都在讨论说，他这个 paper 这个哪边要怎么样之类的，这是一个还蛮棒的经验啊，对吧？那还有研究所，相对来说跟大学比起来，又比大学更自由，就是你的时间几乎是多半的时间都是你自己掌控，除了你的修课时间跟你的指导教授 meeting 的时间。
那其他时间都是你自己，而且相对起来时间会很多，因为研究所需要修的课程会比较少一点，所以我觉得在研究所的时间管理也蛮重要的，就是你要好好利用你这些蛮多空闲的时间，看你想要做什么之类的，对吧？那当初我到硕二的时候要毕业之前，真的是那段时间真的是就刚刚讲的，我知道真的给我们蛮多压力，真的很辛苦。可是现在回想起来看，就是那个感觉真的还不错，就是除了是就是因为这个压力而逼你做很多，就是多做很多的想法，多做很多东西之外，然后还有就是那时候跟同学之间一起聚在一起啊，然后一起为了口试努力，一起为了写 paper 之类的，就是那种同才之间的那种合作的那种感觉，就是感觉还不错，对吧？我觉得这可能是大学部比较少，学士班比较少，当然学士班现在专题可能也是团体啦，不过我觉得这个东西在硕士班就是体现会更，就是这种团队合作体现会更明显这样子。那我从硕士班毕业之后，那个时候也是决定要找研发替代役。那大家可能不太清楚研发替代役就是目前研发替代的情况是，因为只要一般现在男生，如果你没有，就是你正常的当兵的话，差不多要应该是10个月还是11个月的兵吧。那假如你不选了这个，你走，就是有一种役别叫研发替代。研发替代的话，就是你去找公司面试，然后就当然那个公司要有政府要有给他研发替代役的名额。那你去面试成研发替代役之后，你就是去那间公司上班，然后上班的时候，政府等于是政府给一部分薪水，公司给一部分薪水，然后你的生活就是完全跟一般的正常的上班一样，然后但是条件就是你要绑3年，就是一般当兵1年嘛。那研发替代的话，就是你找那间公司之后，你3年不能，就是你3年一定要待在这间公司。可是待在这间公司的期间呢，就是你跟一般正常的上班族是完全一样的。对，那因为其实现在大家都我们这几届人都会觉得这个东西 CP 值蛮高的啦，因为就是你领正常的薪水啊，然后你又不用受限于那1年当兵的时间空掉这样子。对，所以目前因为我知道的情况，目前硕士班毕业的很多都会找研发替代役。因为研发替代的资格一定要硕士班毕业，所以硕士班很多人会找研发替代役。那所以我当初本来要找研发替代役，那后来因为某些情况，然后变成我兵役的问题，就是我后来只当了2个礼拜的兵，然后我现在其实已经算那个是比较其他情况。对，那后来所以我就从研发替代役转成一般的正职。那当初找研发替代的时候，研发替代的情况就是比较早，就是在硕二上，就是我是2013年9月的时候开始找，那时候我是硕二上，然后你想那个时候才从硕一刚升到硕二，你就要找后面的工作，我就觉得那时候也有点迷惘，就是而且很多公司，就是以那个时候的情况，就是很多公司其实也会到学校去征才啦。那像一般公司到学校征才可能就2个时间点，一个是就是可能5、6月就是毕业季的时候，很多毕业才要找工作，那时候很多企业会到学校征才。那另外一个时间点就是找研发替代的时候，就是大概9月、10月吧。可是好像听说现在有很多公司都越来越早，因为要抢。那当初找研发替代的时候啊，就是我想，我觉得这个应该讲不一定找研发替代，就找工作啦。就是我觉得很重要一点，就是你要根据你自己的需求跟喜好去找。怎么讲呢？就是我觉得你找一间公司，你要考虑很多方面的问题，包括薪水、工作环境、工作地点啊，这间公司未来发展性等等很多的因素。那这些资讯哪里来呢？网络上都有。那而且还有一个，除了网络上的资讯，就是包括 PTT 的资讯或者 Google 上面找到的资讯之外，还有一个很好的管道，就是已经毕业的学长姐，真的他们的资讯是第一手的。比如说像我现在在公司里面工作，我就可以知道我们公司里面真正的情况。那有时候 PTT 上面的资讯，有时候不见得完全正确啦，因为大家你一言我一语的，甚至有时候 HR 还在上面，对，讲一些假消息之类的，对，但是也可以参考。但是我意思是说，最直接能得到资讯的，就是这些已毕业学长姐。所以刚才有漏讲一个，就是研究所的时候啊，就是认识很多同学，其实我觉得那都对未来有帮助。因为像我们当初研究所的时候，实验室毕业的同学啊，大部分都到不同的公司。那我们就都可以知道，就是我们都可以彼此之间就知道这些公司里面第一手的情况，就是他们公司里面部门里面真实的情况是什么这样子。对，那当时呢，我面试的时候，我找了4家公司，那下面这4家，那
好，也稍微讲一下好了，就是那个时候我第一家面试的是一家 Synology， 是在那个他在做 NAS， 就是网络的储存设备的那个一家公司。然后这家公司也算蛮新的，它在台北车站那边。然后这家公司的话，大家到那个 PPT 上面去找都知道，这家公司一进去考一个东西叫白板题，他一定推一个白板，他一定推一个白板给你，然后那个面试官要进来，然后就比如说他就讲一个什么东西，讲一个好叫你写一个什么，比如说 binary search 你就写一下，就这样，你就开始写code，在白板上写code，然后写完之后他就问你，他就说，你觉得这个东西还有办法加速？或者他可能先跟你说，我觉得这边你好像写错了，你要不要再改一下？然后就再改一下，然后改一下说，你觉得这个有办法加速？这是怎么加速啊？然后就想，再改，然后他就问你说，你觉得这样写真的对吗？要不要再改一下什么之类的？就是我觉得这些就是其实好像现在有蛮多公司会这样面试，就是我们俗称叫白板题，就是他就推一个白板来，然后给你题目就在上面写。那这其实这其实你去面试的时候压力也会很大，就是因为这种就是题目少，然后答案多的问法。那他们那边的情况是这样，就是一关一关，就是其实每一关都差不多是白板题啊，就是不同的主管进来，然后都是白板题，可能这边问一题，然后如果通过再到下一关再问一题这样子。那因为那个时候就我们现在的情况我不晓得，但是1、2年前的情况，这家公司那个时候要找即战力，所以他们用这个方式找，就是我要确定你进来的人coding 的能力真的很强，所以他们这样玩。因为你在白板上写 code， 如果真的写得好的话，就表示那个能力真的很强。因为你看你在电脑上那个你写一写按 compile， 它还会帮你说哪里少加一个分号什么的。你在白板上没有这种东西，就是人脑 compile， 对吧？所以后来这家公司我没有上，后来我刚好说这家公司他面试就好，一关一关的白板，我第一关就被刷掉。说实话，那时候挫折感超级重，因为那时候我就是跟研究所几个同学，就是我们那时候其实都有去报这家，其实我们都觉得这怎么可能上？然后想说，可是这家公司比较特别，你去应征他一定找你去，你只要敢丢鱼点，他就敢找你去。然后我们就想算了，反正就去没上没关系，就去玩玩这样子。然后那个时候我是自己觉得我应该算是我研究所几个同学中算比较会写程式。然后那个时候我就去面试，我好像也是我们几个里面第一个去面试，然后第一关要死掉，然后回来出来超重，然后这样我回去跟他们讲，第一关挂了这样子。然后结果好像隔1、2天吧，我有一个同学，那个同学当时我忘记他因为什么事情出国，然后飞机回来隔天去面试，然后面试过上，我说真的挫折感超重，那时候真的是好2、3天这样，真的是觉得心情很不足这样子，对啊，就是其实你找工作的过程中，真的碰到很多这种事情，就习惯这样。然后这是我第一家面试的公司嘛，那后来我要去 HTC 面试。那其实刚才有讲到一个，刚刚学姐有讲到一个，就是一间公司抄不抄这个东西其实看部门，同一间公司里面不同的部门真的有不同的情况。当初我去面试 HTC 的那个部门，其实是相较于，因为我有学长在里面，就是我面试的4家公司，除了这一家，当时没有我们实验室没有学长在里面，另外3家都有，所以其实我们都可以知道公司里面的情况。当初我去面试 HTC 的那个部门就是他们算是比较算是 R&D 部门 R 比较多的情况，就他们里面的环境跟研究所比较像，就是可能看一些 paper 然后做一些东西，就是他们跟产品比较远一点点，就是做一些创新的研发。那这个部门就相对其他部门来讲比较没有那么吵，所以也不能说，就是其实也未必一家公司就是里面全部的情况都一样，还是看部门。对，那 HT 那个时候我去面试的时候，跑好几趟，好像面试了2、3次吧，对吧？然后面试的过程中就是他们的情况就是一般他会进去会先考笔试，然后笔试又考像他就考你一些程式就是给你一个程式问你哪里有错什么的。那考程式的笔试，然后考英文，英文现在几乎每家公司都会考英文，然后还有考一个类似性向测验的东西。对，那个
现在其实很多公司也会有，就是 HR 会利用那个类似性向测验的东西去知道你的一些人的特质。然后考完这些笔试之后，跟主管面试。那主管面试问的问题，刚学也有讲，其实都差不多啦，就是都问，比如说问你，因为你刚毕业，你也没有上一份工作给他问啊，他就是刚毕业能问什么，他就问你的研究所的论文做什么，解释一下啊，或是问一些很标准的面试都会问的问题，这个大家上网都找得到，对吧？那后来这我去的第一次，然后后来去第二次的时候，也是同一个部门，只是更上面的主管面试这样子。那后来他发口头 offer 给我，就是他口头表示会录取我，可是后来没下文，所以告诉大家找经验工作一定要拿到纸的才算数，我都不算。其实我不知道他们的情况，就是我不知道他们后来没有理我，是因为他们知道，是不是因为他们知道我去别的公司？因为毕竟我有学长在里面，他们其实也应该也清楚我现在的情况。总之他们后来没有发纸等 offer 给我，真的纸等 offer 才算数。电子的也算，只是反正就是跟你讲口头不算，因为你当场没录音，他死不对证这样。然后还有一家公司雅虎的话，当初也是有学长在里面，然后也是想说，其实雅虎是一家蛮难进的公司，外商，一般外商比较难，比较困难一点。那雅虎话当初我投履历，然后投过去就咻就不知道去哪里了，所以这些公司也没有办法跟大家分享太多。然后最后一家公司就是我现在公司高明。那当初面试的时候，高明当初投履历给他们的时候我也是有学长在里面，然后也是通过他投履历进去。那当初其实很早就投履历，这家公司让我等超级久，就是投履历之后，然后其实那时候我们同学都蛮想进这家公司的，然后我们几乎都有投，然后投完之后就是又等好几个都没有下文，本来就觉得没希望这样子，然后说那个时候情况是，就是我上面两家就都没有嘛，然后下面 HED 那家还在等，就是他给我，就是他那个时候是给我口头 offer，然后跟我说，那还有一个高阶主管想要面试一下，那就再通知你们这样，然后那时候一直在等他的消息，然后那时候刚明也不通知我，就是我们那时候以为刚明在面，然后想说哇糟糕，是不是要继续找下一家？因为当时我真的只有投了4家，要是没有的话就去打死你们，然后那个时候就也想说等，就有一天突然他们 HR 打电话给我，然后就说可以来面试这样子，然后那时候超高兴，然后而且那时候我想说哇，应该是因为就是他可能收集一定的履历之后一起通知这样，我本来以为我的同学大家都一起面试，我很高兴跟他们讲，然后每个臭脸跟我讲什么东西啊，后来之后我去面试，我吓一跳，说哇糟糕，那个时候讲这么大声这样，大家都气死这样，然后后来去在刚明那边面试的话，也是跟一般的情况没有什么两样啊，就是也是先考笔试嘛，然后笔试也是都一样，就是英文啊，不过在刚明那边的笔试的部分比较少成，就是我觉得刚明他们面试的风格跟其他公司比较不一样，我不确定是不是外商可能都这样，但是他们面试的风格就是他大概已经确保你的能力是足够，他可能透过你给他的履历之类的东西，然后大家已经确保你的能力是足够，所以其他笔试的时候，他不太考你什么程式那些，可是他很重的东西叫做英文，他考的英文比较像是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考过多益，它是多益的缩小版，因为一个正常版的多益时间很长嘛，那他把它浓缩，就是题型又跟多益一样，就是题数变少，对，然后后来我进的这家公司也知道，这家公司它真的对英文的要求很高，那这为什么？等下再跟大家讲。那总之就是后来考完笔试，然后面试完了之后，也是等了超级久，对，等了超级久，然后最后终于通知我有录取这样。那还有另外然后再跟大家讲一些面试的东西，就是面试的时候啊，其实除了主管会问你问题之外，最后他通常会问你，那你有什么问题想问？就是其实这个也是很标准的一个问题，就是他会要你问他问题。那我觉得面试这个东西啊，其实是双向的，就是你选公司，公司选你，你也在选公司，所以我觉得透过面试的这个机会去了解这间公司的情况也是很重要。就是你其实当面试官问你这个问题的时候，你几乎可以问他所有的问题，就是我觉得你要勇敢的去发问，你不要怕说我问什么他觉得这个人怎么这样，
其实后来进了公司都接触这些主管都知道，就是其实他们都不怕你问问题，他们怕的都是你不问问题，他们很怕就是你说没有问题这样，好像觉得这个人很普通这样，没有什么样，反而是你问他越多问题，他对你这个人真的会越有兴趣，所以就不要害怕问问题这样子，对。好，往下。那这也是刚刚讲的一些东西啊，就是其实求职的时候履历啊，跟你申请研究所的时候的背景资料其实差不多的东西啊，就是履历这个时候还是讲一下，毕业真的很重要，因为公司有时候真的找人，他们有时候真的没有时间没有办法花太多的时间在看你的东西，所以有时候他可能毕业扫过去就决定，所以还是一句话，就是履历的第一页真的很重要。那第二个就是说，敢写在履历上的东西就要敢讲得出来，就是你不要履历上啪写天花乱坠，然后那个主管问你这是什么东西，他一问你，你要是一想，你犹豫个几秒钟就不行，他就会觉得这个就是这个搞不好人家做你给他写上去，自己又不了解。所以去面试的时候，一个很重要的准备的重点是，你要记得你履历上写过任何一个东西，他问你，你都要有本事讲得出来。那你只要讲得出来，他一般就会认为说，你这个东西真的是你做的这样子。那再第三个就是coding 的能力很重要嘛。那因为我们应征的都是软体工程师，那 coding 也是基本的能力。那再来英文能力很重要，现在几乎大部分的公司都要求英文能力要好，对吧？因为可能是比如说可能是外商的公司，或是他们的客户是外国人，那你当然一定要用英文沟通嘛，对吧？那你可能蛮少公司不注重英文的，很少，除非是一些本土的公司。那第三个是专业能力这边打一个括号，因为这个看部门的情况不一定，因为像我刚刚讲，可能有些部门他可能要挤占你，那通常这些需要专业能力的部门，他在开他开这个职缺的时候，他就会跟你讲，比如说他可能一个职缺开说我要电脑视觉的人才，那你去的时候，他一定会问你这些电脑视觉相关的东西，因为他就是要这方面的人，所以专业能力其实也是蛮重要的一个点，对。但是这个有时候也不太一定，对吧？有时候有些公司也是找人进去之后他再培养，所以这个不太一定。但是你有专业能力总是比较好的，对。那第四个人格特质，这也是我面试过来发现一个也算是蛮重要的事情，就是其实很多公司在选人的时候啊，他不是单看你一些专业能力，他看你一些人格特质，就是你这个人的个性是怎么样啊？那甚至是说，比如说像你有学长姐已经在这间公司里面，主管会来问你说，你那个某某学弟他来我们这边应征，你稍微讲一下，就是你对这个人的感觉怎么样？这样，就是人格特质很重要，就是公司它很多公司真的会透过人格特质这个东西去选你这个人，所以这也告诉大家说，是大学的时候、研究所的时候，真的好好交朋友很重要。他们就不会，以后他们到公司就不会，就是你要是碰到这种情况，他们不会讲你坏话。对，这个刚刚讲嘛，公司选你，你也选公司，对啊，你要去你真的要了解这些公司，真的不要盲目说大家都要去，我们那个时候面试的时候，大家都说要研发科，那我要去研发科这样子，对，就是还是要选择，就是你真的要了解这家公司在做什么，你要应征这职缺在做什么，然后你再应征，不要真是盲目的什么都不知道就跟着大家跑。觉得这样不太好，因为毕竟工作的话，你看我们一天现在工作，礼拜一到礼拜五工作，你要花很长的时间在你的工作上。那你要是选了一个你真的不喜欢的工作的话，你当然很不爽嘛，每天在公司都要面对这个你不喜欢做的事情，觉得这样不太好，对吧？所以了解这个公司，了解这个你的职缺在做，你应征这个职缺在做什么，就是我觉得是蛮重要的事情。你要怎么了解？就刚好提到，可能就是透过一些现在网络上很多资讯，那最棒的资讯就是真的是已经毕业的学长姐，他们真的是最好的资源。好，那讲一下我工作，目前刚刚讲我在Garmin，那不晓得多少人知道这间公司。其实我当初一直以为应该大家都知道这间公司，可是后来才发现，就真的去上班之后，有些人问我，你在哪个公司？我在Garmin。Garmin什么？对吧？我还知道，好像不是每个人都知道这间公司，所以还是介绍一下好了。就是我们公司做最有名的东西是卫星导航，车用的卫星导航。那当然目前有很多其他的产品啊，像下面这一堆都是我们现在有做的产品，除了车用的导航之外，然后包括一些运动健身的产品，像
一直到现在都还很夯的那个手环，前一阵大家不是抢买那个小米的手环啊，就是现在很多厂商都做，什么 Epson 啊，什么我一堆厂商，他们也都做运动的手环、健身的手环，然后还有一些像行车记录器也是车用相关。其实我们公司就是包山包海啊，航空的也做，航空的导航也做，航海的导航也做，然后对，反正就是做很多相关的产品。不过最有名的应该就是车用的导航。对，那最近比较有名的可能是穿戴式的装置、手环、运动手表之类的。那我在刚里面的职位是软体工程师。那我在我的部门叫做 Map Technology， 就是我做的东西是只要我们任何一个产品上有导航相关的，就是都跟我有关系。就是我做的就是导航相关的东西。对，那那这也是刚刚讲，就是可能大家不知道，还是讲一下，我们最有名的就是这个嘛，就是车用的导航，就是放在那个什么仪表板在上面那个地方的导航。但是或是我们现在有做一些车机，就是牵在那个中控台上面那个一个可能7寸的那种大荧幕，然后或者像这种是手环啊，然后或是一些运动的手表，然后右上角那是行车记录器，然后右下角那个就是一些自行车用，就是有一些专业运动员他会在运动的时候要记录一些自己的状况，那右下角那个是自行车专用。那我进公司也半年了，那稍微讲一下这半年来一些心得。那第一个，在公司里面，团队合作很重要。在公司里，你个人真的不重要，因为你一个人真的做不了什么，做不了什么，这样很对。应该说，公司里面的东西，任何一个东西都是大家团队做出来的。那在团队做一个不管一个 project 或者一个什么东西的过程之中呢，沟通相互的沟通非常重要。那我觉得这个可能也是在研究，就是不管是学士班或是研究所的时候，可以学习到一个很好的经验，就是大家不要排斥跟同学就是同组做一个东西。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经验，因为以后我们出社会这个东西一定用得到，团队合作真的很重要。那沟通就是以我们公司的情况，像我刚刚讲我是做导航相关的嘛，那我们所有的产品只要跟导航相关的，有一个核心，导航的核心，那我们部门就在负责那个核心。那我们部门是跟美国的一个，因为我刚刚有讲，我们公司其实算是半个外商，就是我们的总公司其实在美国。那美国那边有研发部门，台湾这边有研发部门。那比如说像导航核心这个部分，就是由美国那边的研发部门跟我们这边研发部门互相合作的一个东西。所以呢，你在改里面的任何一个东西，或你要开发新功能的时候，几乎都要去跟美国人讨论。所以我会讲说沟通很重要，就是因为你要讲到让美国人知道你做的这个东西，你要做的这个东西是什么。那他提出一些问题，你要有办法回答他。那所以我第一个才会讲英文真的太重要，因为如果没有办法用英文跟美国人讲说，你这个东西要怎么做的话，他根本就不会做。所以英文真的很重要。那尤其在一些外商公司，你的客户或是你的合作对象有外国人，其实不一定美国人啊，就是可能现在很多其他国家一些工程师，比如印度或什么工程师之类的，就是沟通之间都要用英文。所以英文真的好学，英文真的很重要，真的。对。然后第三个东西，这个东西比较技术一点啊，就是程式码版本控制，我觉得这个比较难学，就是因为真的在大学或是研究所的时候比较少用到，可是进公司之后才知道这个东西很重要。就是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一个经验，比如说现在赶那个今天下午要那个期末那个就是 project 那个发表，那你在写那个 project 的时候，改个东西，比如说下午要发表，早上还在改，然后改个东西，哇惨了，改坏了，整个东西混乱，那怎么办？然后又改不回来，超紧张的。就是这时候就是版本控制很重要，就是你改坏的东西，你可以回溯到前面的版本，就不会坏掉，就可以比较顺，就是在开发的过程中比较顺利。那程式码控制这个东西，在几乎每一个公司里面都会使用，对，因为公司里面的东西不可能让你随便改个东西就烂掉嘛，那很惨。
所以几乎在每个公司都会用，都有用这个版本控制。可是我觉得这个东西真的比较难学。那比较好的方法，我觉得可能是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现在网络上很多 open source 的 project， 那这些 open source 的 project 其实都有用版本控制在做，那大家可以去看一下他们是怎么做。那这个东西我就不多讲。然后第四个东西就是不断的学习，就是这个也是我进公司才知道，就是当然这个跟每个公司每个部门的情况很不一样，可是我就以我的部门来讲的话，其实我们部门除了在一些比较技术层面的东西之外，其实我指的技术层面就是比较相关，就是比如说我在做导航的核心，那除了跟导航核心这些开发一些相关的之外，其实以我部门来讲，我们部门每个礼拜，因为我们部门的人算还不少，大概有20-30个来着。那我们每个礼拜会有一次周会，就是其实跟研究所的时候，大部分的教授也会讲，就是每个礼拜有一次 meeting， 然后那次的 meeting 就是可能你研究所的情况是这样，那次 meeting 可能就找一篇 paper， 然后来报一下。那其实我们现在公司在我们部门的情况也很像，就是你在每个礼拜的 meeting 呢，你可以找任何一个东西，你可以找一篇 paper， 你可以看一本书，你可以讲一下你最近在做的东西，就是等于利用差不多一个礼拜利用半天的时间去跟大家分享说你从比如说你看一本书，你从这本书里面学习到了什么东西。那我觉得我们部门还不错，就是这个学习是各方面的，就是不限于技术，不限于说一定是什么程式相关的什么东西。就比如说我进去，我印象超深刻，我进去的第一个礼拜就是那个报告人他就是看了一本书，然后那本书是有关于在讲一些就是工作，就是比较像工作经验，就是一些职场上的工作技巧，职场上一些与人相处的技巧之类的书。然后他那一天讲完之后的结论就是，第一天上班的时候我就要想着随时有可能离职，然后讲就要全部人转过来看我，今天第一个礼拜跟我讲这个，吓到这样。总之就是，会觉得在公司里面就是除了重点就是说在公司里面除了就是一些很技术的开发之外，其实也是真的也是有不断学习的机会，跟研究所其实有一点像，其实在公司里面有很多学习的机会。那这就是看个人要不要学，就是当然尽量是要学啦，对，就是你也比如说你可能以后未来可能想要转换跑道啊，可能不一定要换公司，搞不好换到其他部门的时候，你这些在这个部门学习到的一些东西，其实都是很有用的。然后还有一个努力终究会有回报，就是其实，在公司里面，刚刚讲嘛，因为是团体的，就是很多东西是大家合作一起做，所以有时候你做一个小小的东西，可能真的是一个很不起眼的东西。可是，我意思说，你也不要因为它是一个很不起眼的东西，你就不重视它。有时候，我这个体验是因为，当时就我们那时候刚进去的时候就是还很菜的时候，其实，公司里面的同事也不太敢让你碰一些很核心的东西，怕你改个东西，就是有一些很重要的问题，他不太敢让你解，因为他也怕你解得不好或者有其他情况。那可是你还是要尽你所能去学习，然后去怎么样去学习怎么样把它改好。那等到终于有一天，你会看到你改的东西交到客户手上的时候的那个感动，那个是没有办法很难用言语形容。那真的是心里会有一种很开心的感觉，就是我做的东西好像真的能对这个世界有一点点帮助，至少你会改变就是改变，讲的好像很伟大，就是改变这世界一点点这样子，真的会觉得蛮感动的，对，所以努力终究会有回报，对，就是对，大概是这样。然后在公司里面其实。还有一个也是我进去之后知道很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公司里面其实蛮欢乐的，就是我相信现在大部分公司应该都是这个情况，就是不只是坐在电脑前面一直 coding 啊干嘛，其实公司里面有很多活动，公司里面就像一个小型的社会，公司里面有社团，那你可以去利用下班时间去参加一些社团啊，跟大家就运动性的社团，什么奇怪的社团都有，对，
那或是公司 HR 他们也会办一些很多很好玩的活动，例如说现在那个端午节，端午节快到了，那我们上礼拜公司才有办一系列的端午节活动。那右上角那个上礼拜的活动，那个叫什么你知道吗？有人知道那个叫什么吗？对，划龙舟。我们不可能真的到那个河边去划，怎么办？拿那个搬东西那个板子，然后2个马桶刷来比赛，这样还蛮好玩的。就是公司也会办很多活动啊，就是现在大部分公司也都不会死板板的、啊，就是会有很多好玩的活动这样子。那右下角那个是我的部门，那应该说我们一个部门底下还有分一个 team 一个 team， 右下角那是我的 team。那大家其实可以看到，就是都很年轻啊，就是其实现在这些科技公司一些软体工程师，其实多半是蛮年轻的，其实都很好相处，就是其实真的在公司里面就是一个小型的社会。那跟研究所也有一点点像，因为研究所的时候，或是大学的时候，你身边人都跟你同年龄的。那进公司可能刚进去你是最菜，你可能最年轻，可是其实一般来说，大部分人对你跟你的年纪相差也都不远嘛，对吧？那其实多半人都很好相处，对吧？那我记得我的部门平均年资好像才3年还是4年而已，对吧？就蛮多很年轻的工程师啊，然后大家人都很好，对。我其实那个年资那么浅的原因也是因为我们部门收了，这可以讲这个关系，就是我们部门之前收很多研发替代役，然后研发替代役刚好讲完研发替代役的时候，3年就会它有一个3年的合约，这3年之内不能离职，一定要做满3年。然后我们部门据说很多3年本来就跑掉，所以我们部门一般年资比较浅一点啊。可是这期也告诉大家说，其实你在一间公司，你未来你有转换跑道的时候，其实你都是往更好的公司去跳的。比如说像我知道我们部门的情况，转出去的啊，多半都是到一些外商公司。一般外商公司的福利其实比较好。我们部门转出去的之前很多到那个 Mozilla， 就是那个 Firefox 那家公司，然后甚至还有一个现在在 Google， 有一个在 Google， 有一个在 Facebook， 对，就是工作上就是当你累积一定经验的时候，其实你也是很有机会去转换一些跑道，换一个环境这样子。就是总之你在工作过程中，其实你可以学习到，就是我觉得我在工作半年来最大的体验就是，其实在工作过程中真的会学习到很多东西，除了工作上的事情，或者你的就是包括你跟人的相处啦，还有一些各方面的知识，就是真的都其实上班蛮好玩的、啊，说实话，对啊。我的部门，我每天早上8点上班，5点下班。我从去年11月开始到今天没有加过班。对，那好，赶快推销一下，大家可以不加班的。现在哪一间公司不加班的，对不对？其实这也刚刚有讲，这看部门嘛，对吧？我们部门的情况比较也看你部门的主管怎么想。我们部门的主管觉得加班这东西没有什么效率，就是你宁可上班的时候把东西做。所以我们部门的主管一般比较不鼓励我们加班，所以以我的同事来讲的话，当然我年纪比较浅啊，所以大家也是没有什么机会需要加班。那其实我同事加班的情况都真的都不多了，对吧？我真的是5点，我第一天再讲一个，我第一天上班的时候啊，因为其实我之前应征的时候我就知道这家公司，我知道我要部门不太加班这件事。然后我第一天去，那早上的时候 HR 会做一些教育训练，然后下午的时候就带到那个自己的部门这样，然后就在桌上整理一下办公环境这样。然后那时候那个4点50分，快到5点下班时，你会想，糟糕，等下5点到怎么办？会不会跟外面讲的不一样？就是外面明明都说不加班，就大家坐外面都不走，我怎么办？然后5点，我就看那个时候就有点焦虑，糟糕，我怎么办？啊5点钟一到的时候，我隔壁的同事弹起来闪人，吓我一跳，他真的是弹起来好近这样。原来这件事情好真的。然后在5点到5点10分这一段过程，他们没有。对，就是还说实话，我觉得我们部门算是一个蛮幸福的部门啊，对吧？就是我们公司也不是每个部门都这样，有时候其实隔壁部门也蛮羡慕的，说你居然怎么这样，5点就走了这样，然后早上8点半才到，都迟到这样，对。
总之就是像我这个有隐藏版，好像刚刚有那句话是不是好的公，刚刚是好的教授，对，好的公司也会带你上的，真的，就是我当初找这间公司有很大的原因，就也正是因为这个，就是正常。说实话，我们的薪水跟目前，基本这东西不能讲，可是就我跟我同期毕业，就是我们研究所毕业来讲的话，我的薪水其实不算，可能也不是最低，应该是不算前面的，就是我有同学去联发科，他们那个薪水就是顶到天，对，那个太恐怖。可是他们现在也很惨，就是我有个到，应该有这家公司不好，可是我刚刚已经讲，他在联发科某个部分，然后他最近才就我们有时候同学研究所还会约吃饭，然后就跟我们最近才吃过一次饭，然后他在讲，他说啊，我们部门编制上应该有12个人，就现在只有4个人，他们一个人要离职，现在3个人怎么办？那真的是那太恐怖了，那就是真的是加班就要死，很恐怖。对，然后我刚才讲一个加班报不报这件事情，其实因为现在劳基法管比较严啊，所以一般在公司里面一般加班会让你报，可是好再讲这应该也可以讲关系啊，就其实大部分公司给你报，然后我有一个同学在另外一间公司，他们是底薪很高，然后他们其实没有报加班，就也都在加班，然后没有报加班，然后据他的讲法是那个已经变成公司的惯例，就是没有人会报，就是大家讲法就是公司等于公司把那个加班费算在你底薪里面给你这样子，对吧？不过其实这样还是不赖，因为理论上这样是不合劳基法的，对吧？可是其实说实话也有不少科技公司这样报，对吧？其实这样也不是那么好啦。不过多半情况还是会让你报，但是也有一些人讲法是这样，这蛮现实的，就是 HR 都知道你报多少加班，你的主管也都知道你报多少加班，你最后的年薪不会变，你加班报多一点，他年终会给你少。这个我就不清楚了，因为毕竟我也来这么办，我也不太知道，对吧？那好，大概就是这样吧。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啊？其实我比较期待大家有问的，因为我不知道大家想要知道什么。这个各位有没有其他问题要问这个江宇学长？我可以问吗？可以啊，任何问题都可以问啊。真的啊？真的啊。就是学长，你刚刚说那个联发科薪水顶到天了，是多少？我知道，7万开头。啊7开头。我想象，你要问年终7万多。你要问年终？我应该可以讲啊，因为很多人知道啊。但现在我改，我不知道。我那时候我毕业，因为我同学有2个在那边，他们底是7六，7万多。7开头。可是要看年薪啊，因为每个公司给法律不一样，对吧？他如果算年薪的话，因为他们加班也凶，所以底薪高，然后加班又凶，所以他们算到年薪的话，据说应该第1年应该就可以150-160吧。可是我觉得那个是我觉得是合理的，也不是说合理，就是我觉得是相对，就是因为你在公司的时间付出的时间长，所以他会有比较多的薪水，是我觉得蛮正常的、啊，对啊。但是你说联发科这个情况，但我再强调一次，是不是联发科每个部门都这样？不知道。对，我觉得还是看部门，就是有部门可能情况也不是这样，但是据说那边普遍很多新竹的工厂也都这样，就加班蛮凶。可是以联发科来讲的话，大家还是抢不进去。是。前一阵子有个笑话，几年前我在讲，那时候联发科很缺人，现在好像人事冻结。现在联发科是不是人事冻结？最近好像很多公司人事冻结，就是因为前大概1-2年吧，联发科呢就是很多竹科那边的一些公司，联发科啊，其他公司，他们蛮缺人的，然后他们就反正钱多嘛，就砸薪水到处挖人这样子，所以那个时候就我刚刚讲，大家都抢去联发科这样，薪水很高什么的，大家都知道他工时长的，大家排队抢要进去，所以那个时候。而且他们那个时候也真的需要的，所以说前年有个笑话，我们在讲说，要进联发科很简单，2个条件，第一个先看
你是男生还是女生？你女生进去。好，然后第二个，如果你是男生怎么办？你男生，你只要会写一点程式进去。所以刚刚跟大家说写程式很重要。对吧？其实应该这样讲啊。其实很多公司，它现在大部分的职位都是，就是你进去之后，他们在训练你啊。就是说实话，你在研究所比如说你研究所毕业的时候，你制作那个专题啊什么的，是不是能够真的很符合你现在的职位上的需求？有时候很难讲，有时候可能真的是没有什么相关。像比如说以我自己来讲的话，我研究所的专题可能目前的工作没有太直接的相关。那多数人，我相信多数人的情况是这样。那在这样的情况之下的话，一般公司会选择就是他会聘你进来，那当然他看的东西是你的学习能力嘛，所以他会就像我刚刚讲，我们在公司里面其实不断在学习，他会在公司里面训练。他公司觉得你是一个可以训练的人，他有时候也不太 care 你做什么，就是你研究所做什么东西，他是纪律都在训练。对。还有什么问题吗？学长，那你是怎么做程式码的版本控制？程式码版本控制哦，这个东西因为要看不同的公司用不同的我们是用 Git 啊，那好像有些公司用 SVN 吧，不一定。对，那这个东西讲起来有点技术了，就是我觉得这可能就是网络上其实有很多你是自己知道这个东西吗？你会用，这样讲。Git 有稍微碰过，对，因为像网络上其实现在很多字，我记得好像有一个网站叫什么30天学会 Git 还是什么的，它要分30天这样子，大家有兴趣可以去看。因为我觉得这个东西有点难学是这样，其实我觉得学任何东西都一样，就是纸上谈兵就是都很简单，就是你看那些教学都写很简单，等你真正用，我觉得真正要怎么学一个东西，就是你真正要去用它，真正要去用它，你才会知道它怎么用，对吧？所以我觉得 Git 这东西版本控制这东西比较难学，就是我觉得看教学都很简单，可是可能要真正用到的时候比较有机会。那以现在的情况，你要怎么用到？我意思说，你可以去看一些，刚刚讲嘛，可以看一些现在网络上一些 open source 的工具，他们都会用，你可以看他们说到底怎么用。有吗？有没有其他的这个问题？机会很难得哦。我刚刚讲怕你问。学长，请问一下，你在工作的时候，你有遇到就是比较挫折的时候，就是有特别挫折的经验，那你是怎么解决？怎么解决哦？就是比较挫折的情况，应该是说好，我举个例子好了，就是前一阵子我在做一个日本的案子，就是日本那边要的东西，然后日本人蛮怎么讲呢？比如说他好，那个简单讲就是那个案子他有2个目标，有2个目标要达成。可是经过我们研究之后啊，这2个目标是相抵触的。你要 A 就没有 B， 你要 B 就没有 A。然后那个时候我们花了很长的时间跟客户解释，因为客户才不会管你，客户说反正我这2个就是要，你就可以做出来就对了。所以那个时候真的做到有点挫折，因为就是我就没办法，我要 A 就没有 B， 我要 B 就没有 A， 也很难取一个中间点。然后客户又不太满意，那时候真的有点挫折。那我觉得这个时候就是我觉得很好管到就是同事吧，就是比如说这个东西可能就跟同事讨论一下，那同事也会跟你就是有时候可能是因为你经验不够，你可能有些很多东西不知道，有时候比你资深的同事他们知道一些东西。我觉得你可以通过讨论的过程中，就是我觉得在公司的情况就是这样，就是真的也是不要害怕把握，就是同事一般人都很好，他们也很乐意解决你的问题。那跟同事讨论一下，然后就是看一下，同事会给你很好的意见，然后你再根据他的意见去尝试一下，就是可以得到很多启发，对啊。那对，大概是这样。好，还有没有 ？OK， 如果没有的话，这个因为时间的关系那个江宇学长呢也在 FB 上面都有，他们都有这个参加我们系友会的这个 FB 所以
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呢，这个我相信这个嘉义学长也都很乐意，这个为大家解决这个回答各位的问题。那我们呢，这个早上的这个就到这边那。